哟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神马开箱，我是冠希。今天我们开箱的是小米 Max 3。废话不说，先来拆盒子。这台小米的巨屏手机啊，是在找亮机 APP 上买的，在他家秒杀到的。这是手机，盒子扔掉。小米 Max 是小米家的一个经典系列啊，可以说是创造了国产大屏手机的先河吧。这样从盒子上来看的话，这个手机应该也不是很大。打开，噔噔，哇塞，这个手机占满了整个盒子啊！上手之后才发现真的是很大，我感觉已经赶上乒乓球拍了。看一下它整体的外观设计，正面是一个全面屏的造型，翻到背面，背面的话就是小米家的典型设计了。小米家今年的典型设计就是 iPhone X 式的设计啊，这是 iPhone X 标志性的双摄，背面有一个指纹识别啊，如果把这个指纹识别遮住，简直就是金属版 iPhone X。先来开机，亮屏真的是大，这是一块 6.9 英寸的18:9全面屏。当然小米 Max 3的定位也就是这种影音娱乐旗舰啊，它一块 6.9 寸的屏幕，再配合它5500毫安的电池，无论是看电视剧还是玩游戏啊，都会很爽。前2年这个尺寸就是平板电脑了，所以说小米 Max 3呢也叫做平板手机。然后从 Max 火了之后，荣耀啊、华为啊都开始推出这种巨屏手机。为了体现出它的巨大，我们来做一个对比啊，这是 6.9 寸的 Max， 这是 5.8 寸的 iPhone X。iPhone X 在它面前变成了一个小孩呀，是吧？大屏超爽。总的来说呢，我感觉小米 Max 3还是这种目前平板手机的标杆之作啊。当然它能不能够保持住它龙头的位置，还要看华为跟荣耀的表现啊。